风寒咳嗽不好受，教你一碗大蒜汤。天气逐渐转凉，许多朋友不太注意保暖，凉风一吹就风寒感冒了，咳嗽也难受。今天教你一碗大蒜汤，材料家里都有，做法也很简单，记得收好了。取4、5瓣大蒜，洗净放入锅中，加适量水煮20分钟。出锅前再加一点冰糖调味。这碗汤可以行气消滞、暖胃健脾、化痰止咳，适合风寒感冒咳嗽的朋友。你学会了吗？